民數記第一章，登記戰士的總數。以色列人出埃及地後第二年2月初1日，耶和華在西奈的曠野會幕中曉諭摩西說：你要按以色列全會眾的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計算所有的男丁。凡以色列中從20歲以外能出去打仗的，你和亞倫要照他們的軍隊數點。每支派中必有一人作本支派的族長，幫助你們。他們的名字屬流便的，有示丟尼的兒子以利宿；屬西緬的，有蘇利沙代的兒子示路茂；屬猶大的，有亞米拿達的兒子拿順；屬以薩迦的，有蘇亞的兒子拿但業；屬西布倫的，有布倫的兒子以利押。約瑟子孫屬以法蓮的，有亞米忽的兒子以利沙瑪；屬瑪拿西的，有比大叔的兒子迦瑪列；屬便雅憫的，有基多尼的兒子亞比但；屬但的，有亞米沙代的兒子亞希爾謝；屬亞設的，有俄蘭的兒子帕結；屬迦得的，有丟尼的兒子以利亞撒；屬拿弗他利的，有以南的兒子亞希拉。這都是從會中選召的，各作本支派的首領，都是以色列軍中的首領。於是摩西、亞倫帶着這些按名指定的人，當2月初1日召聚全會眾，會眾就照他們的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的，都述說自己的家譜。耶和華怎樣吩咐摩西，他們就怎樣在西奈的曠野數點他們。以色列的長子、流便子孫的後代，按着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，凡能出去打仗被數的男丁，共有46500名。西面子孫的後代，照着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，凡能出去打仗被數的男丁，共有59300名。迦得子孫的後代，照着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，凡能出去打仗的，被數的，共有45650名。猶大子孫的後代，按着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，凡能出去打仗的，被數的，共有74600名。以薩迦子孫的後代，按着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，凡能出去打仗被數的，共有54400名。西布倫子孫的後代，按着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，凡能出去打仗被數的，共有57400名。約瑟子孫屬以法蓮子孫的後代，按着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，凡能出去打仗被數的，共有40500名。瑪拿西子孫的後代，按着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，凡能出去打仗被數的，共有32200名。便雅憫子孫的後代，按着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，凡能出去打仗被數的，共有35400名。但子孫的後代，照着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，凡能出去打仗被數的，共有62700名。亞設子孫的後代，照着家室、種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，凡能出去打仗被數的，共有41500名。拿弗他利子孫的後代，按着家室、宗族、人名的數目，從20歲以外，凡能出去打仗被數的，共有53400名。這些就是被數點的，是摩西、
亞倫和以色列中12個首領所數點的。這12個人各作各宗族的代表。這樣，凡以色列人中被數的，照着宗族，從20歲以外能出去打仗被數的，共有603550名。利未支派不列在總數中，利未人卻沒有按着支派數在其中，因為耶和華曉諭摩西說：唯獨利未支派你不可數點，也不可在以色列人中計算他們的總數，只要派利未人管法櫃的帳幕和其中的器具，並屬乎帳幕的，他們要抬帳幕和其中的器具，並要辦理帳幕的事，在帳幕的四圍安營。帳幕將往前行的時候，利未人要卸拆；將支搭的時候，利未人要豎起。近前來的外人必被治死。以色列人搭建帳棚，要照他們的軍隊各歸本營，各歸本族。但利未人要在法櫃帳幕的四圍安營，免得憤怒臨到以色列會眾。利未人必要謹守法櫃的帳幕。以色列人就這樣行，凡耶和華所吩咐摩西的，他們都照這樣行了。第2章，各支派首領及安營位置。耶和華曉諭摩西、亞倫說：以色列人要各歸自己的屬下，在本族的旗號那裏，對着會幕的四圍安營。在東邊向日出之地，照着軍隊安營的是猶大營的族，有亞美拿達的兒子拿順作猶大人的首領。他軍隊被數的共有74600名。挨着他安營的是以薩迦支派，挨着他安營的是以薩迦支派，有蘇亞的兒子拿但業作以薩迦人的首領。他軍隊被數的共有54400名。又有西布倫支派，希倫的兒子以利押作西布倫人的首領。他軍隊被數的共有57400名。凡屬猶大營按着軍隊被數的共有186400名，要作第一隊往前行。在南邊按着軍隊是流便營的族，有示丟尼的兒子以尼宿作流便人的首領。他軍隊被數的共有46500名。挨着他安營的是西緬支派，蘇利沙代的兒子示路茂作西緬人的首領。他軍隊被數的共有59300名。又有迦得支派，丟尼的兒子以利亞撒作迦得人的首領。他軍隊被數的共有45650名。凡屬流便營按着軍隊被數的共有15萬。凡屬流便營按着軍隊被數的共有151450名，要作第二隊往前行。隨後會幕要往前行，有利未營在諸營中間，他們怎樣安營就怎樣往前行，各按本位，各歸本族。在西邊按着軍隊是以法蓮營的族，亞米忽的兒子以利沙瑪作以法蓮人的首領。他軍隊被數的共有40500名。挨着他的是瑪拿西的支派，比大叔的兒子加瑪列作瑪拿西人的首領。他軍隊被數的共有32200名。又有便雅憫的支派，基多尼的兒子亞比但作便雅憫人的首領。他軍隊被數的共有35400名。凡屬以法蓮營按着軍隊被數的共有108100名，要作第三隊往前行。在北邊按着軍隊是但營的族，亞米沙代的兒子亞希爾謝作但人的首領。他軍隊被數的共有62700名。挨着他安營的是亞設支派，俄蘭的兒子帕結在亞設人的首領。他軍隊被數的共有41500名。又有拿弗他利支派，亞蘭的兒子亞希拉作拿弗他利人的首領。
他軍隊被數的共有53400名。凡但營被數的共有157600名，要歸本族作末隊往前行。這些以色列人照他們的種族，按他們的軍隊，在諸營中被數的共有603550名。唯獨利未人沒有數在以色列人中，是按照耶和華所吩咐摩西的。以色列人就這樣行，各人照他們的家室、宗族歸於本族，按營起行，都是照耶和華所吩咐摩西的。第3章，耶和華在西奈山曉諭摩西的日子。亞倫和摩西的後代如下：亞倫的兒子，長子名叫拿答，還有亞比戶、以利亞撒、以他瑪，這是亞倫兒子的名字，都是受膏的祭司，是摩西叫他們承接聖職，供祭司職分的。拿答、亞比戶在西奈的曠野向耶和華獻燔火的時候，就死在耶和華面前了。他們也沒有兒子。以利亞撒、以他瑪在他們的父親亞倫面前供祭司的職分。揀選利未人。耶和華曉諭摩西說：你使利未支派近前來，站在祭司亞倫面前，好服侍他，替他和會眾在會幕前所吩咐的辦理帳幕的事，又要看守會幕的器具，並守所吩咐以色列人的辦理帳幕的事。你要將利未人給亞倫和他兒子，因為他們是從以色列人中選出來給他的。你要囑咐亞倫和他兒子，謹守自己祭司的責任。近前來的外人必被治死。近前來的外人必被治死。耶和華曉諭摩西說：我從以色列人中揀選了利未人，代替以色列人一切頭生的。利未人要歸我，因為凡頭生的都是我的。我在埃及地擊殺一切頭生的那日，就把以色列中一切頭生的，連人帶牲畜都分別為聖歸我。他們定要屬我，我是耶和華。利未男丁人數及職責。耶和華在西奈的曠野曉諭摩西說：你要照利未人的宗族家室數點他們，凡1個月以外的男子都要數點。於是摩西照耶和華所吩咐的數點他們。利未眾子的名字是革順、哥葛、米拉利。革順的兒子按着家室是納尼、示滿。哥葛的兒子按着家室是暗蘭、以斯哈、希伯倫、烏薛。米拉利的兒子按着家室是末利、母示。這些按着宗族是利未人的家室。屬革順的有納尼族、示每族，這是革順的2族。其中被數從1個月以外所有的男子共有7500名。這革順的2族要在帳幕後西邊安營。拉伊勒的兒子以利撒、拉伊勒的兒子以利亞撒作革順人宗族的首領。拉伊勒的兒子以利亞撒作革順人宗族的首領。革順的子孫在會幕中所要看守的，就是帳幕和罩棚，並罩棚的蓋和會幕的門簾、院子的圍子和門簾，並一切使用的繩子。屬哥葛的有暗蘭族、以斯哈族、希伯倫族、烏薛族，這是哥葛的諸族。按所有男子的數目，從1個月以外看守聖所的，共有8600名。哥葛兒子的諸族要在帳幕的南邊安營。烏薛的兒子以利撒反作哥葛氏族家室的首領。他們所要看守的是約櫃、桌子、燈臺、2座壇與聖所內所使用的器具，並簾子和一切使用之物。祭司亞倫的兒子以利亞撒作利未人眾首領的領袖，要監察那些看守聖所的人。屬米拉利的有末利族、母示族，這是米拉利的2族。他們被數的
按所有男子的數目，從1個月以外的共有6200名。亞比亥的兒子蘇列作米拉利二宗族的首領，他們要在帳幕的北邊安營。米拉利子孫的職分是看守帳幕的板、山、柱子、帶卯的座和帳幕一切所用的器具，院子四圍的柱子、帶卯的座、橛子和繩子。在帳幕前東邊向日出之地安營的是摩西、亞倫和亞倫的兒子，他們看守聖所，替以色列人守耶和華所吩咐的。近前來的外人必被治死。凡被數的利未人，就是摩西、亞倫照耶和華吩咐所數的，按着家室，從1個月以外的男子，共有22000名。利未人代替以色列族頭生男子。耶和華對摩西說：你要從以色列人中數點1個月以外凡頭生的男子，把他們的名字記下。我是耶和華。你要揀選利未人歸我，代替以色列人所有頭生的，也取利未人的牲畜代替以色列所有頭生的牲畜。摩西就照耶和華所吩咐的，把以色列人頭生的都數點了，按人名的數目，從1個月以外凡頭生的男子共有22273名。耶和華曉諭摩西說：你揀選利未人代替以色列人所有頭生的，也取利未人的牲畜代替以色列人的牲畜。利未人要歸我，我是耶和華。以色列人中頭生的男子比利未人多273個，必當將他們贖出來。你們要按人丁，照聖所的平，每人取贖銀5舍勒克，把那多餘之人的贖銀交給亞倫和他的兒子。於是摩西從那被利未人所贖以外的人取了贖銀，從以色列人頭生的所取之銀，按聖所的平，有1365舍勒克。摩西照耶和華的話，把這贖銀給亞倫和他兒子，正如耶和華所吩咐的。第4章，哥各子孫的職責。耶和華曉諭摩西、亞倫說：你從利未人中將哥各子孫的總數，照他們的家室、宗族，從30歲直到50歲，凡前來任職在會幕裏辦事的，全都計算。哥各子孫在會幕搬運至聖之物，所辦的事乃是這樣：起營的時候，亞倫和他兒子要進去摘下遮掩櫃的幔子，用以蒙蓋法櫃，又用海狗皮蓋在上頭，再蒙上純藍色的毯子，把供穿上，又用藍色毯子鋪在陳設餅的桌子上，將盤子、調羹、奠酒的爵和杯擺在上頭。桌子上也必有常設的餅，在其上又要蒙朱紅色的毯子，再蒙上海狗皮，把供穿上。要拿藍色的毯子，把燈台和燈台上所用的燈盞、剪子、立花盆並一切盛油的器皿全部遮蓋，又把燈台和燈台的一切器具包在海狗皮裏，放在台架上。在金壇上要鋪藍色毯子，蒙上海狗皮，把供穿上，又要把聖所所用的一切器具包在藍色毯子裏，用海狗皮蒙上，放在台架上。要收去壇上的灰，把紫色毯子鋪在壇上，又要把所用的一切器具，就是火鼎、玉叉子、鏟子、盤子，一切屬壇的器具都擺在壇上，又蒙上海狗皮，把供穿上。將要起營的時候，亞倫和他兒子把聖所和聖所的一切器具遮蓋完了。哥各的子孫就要來抬，只是不可摸聖物，免得他們死亡。會幕裏這些物件是哥各子孫所當抬的。祭司亞倫的兒子以利亞撒所要看守的是點燈的油和香料，並當獻的素祭和膏油，也要看守全帳幕與其中所有的，並聖所和聖所的器具。
耶和華曉諭摩西、亞倫說：你們不可將歌各人的支派從利未人中剪除。他們挨近至聖物的時候，亞倫和他兒子要進去派他們各人所辦的、所當抬的，這樣待他們，好使他們活着，不致死亡。只是他們連片時不可進去觀看聖所，免得他們死亡。革順子孫的職責。耶和華曉諭摩西說：你要將革順子孫的總數按着宗族、家室，從30歲直到50歲，凡前來任職在會幕裏辦事的，都要數點。革順人各族所辦的事，所抬的物乃是這樣：他們要抬帳幕的幔子和會幕，並會幕的蓋，並其上的海狗皮和會幕的門簾、院子的圍子和門簾、繩子，並所用的器具，不論是什麼用的，他們都要經理。革順的子孫在一切抬物辦事之上，都要憑亞倫和他兒子的吩咐，他們所當抬的，要派他們看守。這是革順子孫的各族在會幕裏所辦的事。他們所看守的，必在祭司亞倫兒子以他瑪的手下。米拉利子孫的職責。至於米拉利的子孫，你要按着家室、宗族把他們數點，從30歲直到50歲，凡前來任職在會幕裏辦事的，你都要數點。他們辦理會幕的事，就是抬帳幕的板、山、柱子和帶卯的座，院子四圍的柱子和其上帶卯的座、橛子、繩子，並一切使用的器具。他們所抬的器具，你們要按名指定。這是米拉利子孫各族在會幕裏所辦的事，都在祭司亞倫兒子以他瑪的手下。摩西、亞倫與會眾的諸首領，將歌各的子孫照着家室、宗族，從30歲直到50歲，凡前來任職在會幕裏辦事的，都數點了。被數的共有2750名。這是歌各各族中被數的，是會幕裏辦事的，就是摩西、亞倫照耶和華藉摩西所吩咐數點的。革順子孫中被數的，照着家室、宗族，從30歲直到50歲，凡前來任職在會幕裏辦事的，共有2630名。這是革順子孫各族中被數的，是在會幕裏辦事的，就是摩西、亞倫照耶和華藉摩西所吩咐數點的。米拉利子孫中各族被數的，照着家室、宗族，從30歲直到50歲，凡前來任職在會幕裏辦事的，共有3200名。這是米拉利子孫各族中被數的，就是摩西、亞倫照耶和華藉摩西所吩咐數點的。利未人任職者的數目。凡被數的利未人，就是摩西、亞倫並以色列眾首領，照着家室、宗族所數點的。從30歲直到50歲，凡前來任職在會幕裏做抬物之工的，共有8580名。摩西按他們所辦的事、所抬的物，憑耶和華的吩咐數點他們。他們這樣被摩西數點，正如耶和華所吩咐他的。第5章，凡不潔者不得進營。耶和華曉諭摩西說：你吩咐以色列人，使一切長大麻風的、患漏症的，並因死屍不潔淨的，都出營外去。無論男女，都要使他們出到營外，免得污穢他們的營。這營是我所住的。以色列人就這樣行，使他們出到營外。耶和華怎樣吩咐摩西，以色列人就怎樣行了。耶和華對摩西說：你曉諭以色列人說，無論男女，若犯了人所常犯的罪，以致干犯耶和華，那人就有了罪。他要承認所犯的罪，將所虧負人的如數賠還，另外加上1/5，也歸於所虧負的。
那人若沒有親屬可受所償還的，那所賠還的就要歸與服侍耶和華的祭司。至於那為他贖罪的公羊，是在外。以色列人一切的聖物中所奉給祭司的舉祭，都要歸於祭司。各人所分別為聖的物，無論是什麼，都要歸給祭司。懷疑妻子不貞的試驗法。耶和華對摩西說：你曉諭以色列人說，人的妻若有邪行，得罪她丈夫，有人與她行淫，事情嚴密瞞過她丈夫，而且她被玷污，沒有作見證人的，當她行淫的時候也沒有被捉住，她丈夫生了疑恨的心，疑恨她，她是被玷污；或是她丈夫生了疑恨的心，疑恨她，她並沒有被玷污，這人就要將妻送到祭司那裏，又為她帶着大麥麵，依法1/10作供物，不可澆上油，也不可加上乳香，因為這是疑恨的素祭，是思念的素祭，使人思念罪孽。祭司要使那婦人近前來，站在耶和華面前。祭司要把聖水盛在瓦器裏，又從帳幕的地上取點塵土放在水中。祭司要叫那婦人蓬頭散髮，站在耶和華面前，把思念的素祭，就是疑恨的素祭，放在他手中。祭司手裏拿着自詛咒的苦水，叫婦人起誓，對他說：若沒有人與你行淫，也未曾背着丈夫做污穢的事，你就免受這自詛咒苦水的災。你若背着丈夫行了污穢的事，在你丈夫以外有人與你行淫，願耶和華叫你大腿消瘦，肚腹發脹，使你在你民中被詛咒，成了誓語，並且這自詛咒的水入你腸中，要叫你肚腹發脹，大腿消瘦。婦人要回答說：阿門，阿門。祭司要寫這詛咒的話，將所寫的字抹在苦水裏，又叫婦人喝這自詛咒的苦水，這水要進入她裏面，便苦了。祭司要從婦人的手中取那疑恨的素祭，在耶和華面前搖一搖，拿到祭前，又要從素祭中取出一把，作為這事的紀念，燒在壇上，然後叫婦人喝這水，叫她喝了以後，她若被玷污，得罪了丈夫，這自詛咒的水必進入她裏面，便苦了。她的肚腹就要發脹，大腿就要消瘦，那婦人便要在她民中被人詛咒。若婦人沒有被玷污，卻是清潔的，就要免受這災，且要懷孕。妻子背着丈夫行了污穢的事，或是人生了疑恨的心，疑恨他的妻，就有這疑恨的條例。那時他要叫婦人站在耶和華面前，祭司要在他身上按着這條例而行。男人就為無罪，婦人必擔當自己的罪孽。